今天啊，咱们来聊一个堪称传奇的计谋——草船借箭。你敢信吗？一个人在短短3天内，没自己动手造1支箭，就从最强的敌人那儿弄来了整整10万支箭。这背后啊，可全是智慧、心理战和天时地利的完美结合。他真是个天才，我确实比不上他。这话可不是随便谁说的，而是一个同样才华横溢，但心里却燃着嫉妒之火的将军发出的感叹。当他亲眼见证了这个他本以为是必死之局的计谋之后，他不得不服。而这也就是我们故事的开始。1支箭都不用自己造，反而白白得了10万支，这听起来是不是像个魔术？但这里面可没有半点魔法，全都是滴水不漏的算计。准备好了吗？咱们马上就来揭秘。咱们这个故事啊，开场就是一场充满了嫉妒和算计的赌局。你看，表面上呢，这是一个军事任务，但骨底子啊，就是一个充满嫉妒心的对手为他眼中的钉子户设下了一个必死之局。这场智斗的核心人物就俩，一边呢是东吴的大将军周瑜，那叫一个才华横溢啊，但就是心眼有点小，特别嫉妒诸葛亮。另一边呢，就是咱们的主角，战略大师诸葛亮。你看他总是那么气定神闲，胸有成竹。这俩人碰到一块儿，那火药味一下子就上来。所以周瑜就出了个招，他给诸葛亮下了个命令。这个命令啊，听起来简直是无懈可击。你想啊，当时他们正要跟曹操的大军打仗，箭不够用，这是天大的事。所以周瑜说：“诸葛亮，你去造箭吧。”这理由谁也挑不出毛病，对吧？这就把他想害人的心思给完美的藏起来了。10万支箭，大家对这个数字可能没啥概念。这么说吧，在那个年代，造箭全靠手工，10万支箭得要多少竹子、羽毛、胶水儿，那得是几百个工匠不吃不喝干上好几个星期才能搞定，这工程量太吓人了。但真正要命的还不是数量，是时间。周瑜本来给的时间是10天，这已经够紧张的了。结果你猜怎么着？诸葛亮自己说不用10天，3天就够了。哇，这话一出，周瑜心里都乐开花了。他觉得这诸葛亮是自己往枪口上撞啊。面对这么个死局，诸葛亮不仅答应了，还立了个军令状。这个军令状是什么呢？说白了，就是白纸黑字儿签了生死状。3天完不成任务，那是要掉脑袋的。你看他这份淡定和自信，周瑜那边啊，估计都已经在盘算着怎么庆功了。这还不算完，周瑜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还玩了个阴招。他这边看着诸葛亮签了军令状，转头就跟手下人说，所有造箭的材料一样都不给，工匠也别派。他这是要釜底抽薪，上个双保扇，让诸葛亮彻底没戏茬，这样他就能名正言顺地除掉这个眼中钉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一边是3天就要掉脑袋的军令状，一边是对手釜底抽薪，啥材料都不给。换了是你怎么办？诸葛亮的反应可真是出人意料，他既不吵也不闹，更没去找人要材料，反而是悄悄地找到了一个朋友，提了几个非常奇怪的要求。我们来看看他要了些啥。你听听，他不要竹子，不要羽毛，也不要胶水，他要的是20艘快船，每艘船上配30个兵，然后还要1000多个草靶子把船两边都盖上。最关键的是，他还跟朋友鲁肃说，这事儿千万不能让周瑜知道。鲁肃这个人呢，很老实，就照办了。他回去跟周瑜汇报，就说诸葛亮说了，他啥造箭的材料都不要。这一下可把周瑜给整懵了。不造箭，那要船和草靶子干嘛？他想破了脑袋也想不明白。好了，现在船有了，人有了，稻草也有了，一切都准备好了，就等一个东西。一阵大雾，好戏马上就要在夜幕中开场了。你看这个时间线，第1天诸葛亮啥也没干，就跟没事人一样。第2天还是没动静，周瑜那边的人估计都在偷着乐，就等着看他怎么掉脑袋呢。
眼看着就到了第3天半夜了，离交叉就剩最后几个小时了，诸葛亮才悄悄地把鲁肃请到船上。结果鲁肃一上船，就发现江面上果然起了他一直在等的东西，一场铺天盖地的大雾。那雾浓的呀，真的是伸手不见五指。这就是诸葛亮整个计划里最关键的一环，也是他早就算好的天气。紧接着，诸葛亮下令把这20艘船用绳子连起来，排成一排，然后就这么悄无声息的，像幽灵一样，朝着对岸曹操的大营没了过去。这大雾啊，简直就是完美的天然屏障。等船队靠近了敌营，诸葛亮突然下了一个命令，让所有人都惊呆了。他让士兵们开始拼命的敲鼓，大声的呐喊。你想想，这寂静的江面上突然响起震天的杀喊声，听起来就像有千军万马杀过来一样。旁边的鲁肃都吓坏了，以为真要开打。结果诸葛亮呢，笑着跟他解释，他说：“你放心，曹桑这个人我太了解了，生性多疑又特别小心，这么大的雾他根本看不清情况，是绝对不敢派兵出来的。那他能怎么办？最保险的办法就是防箭。”你看，一切都跟诸葛亮写好的剧本一样。曹操果然被惊醒了，听着外面的动静，但啥也看不见。他心里没底啊，所以马上就下令，不许出战，给我调集1万名弓箭手，对着声音传来的方向给我狠狠地射。于是乎，咱们就看到了战争史上可能最奇葩的一幕。这哪是打仗啊，这简直就是一场单方面的丰收大会，而且种子还是敌人亲手送上门的。成千上万支箭就像下雨一样飞过来，但他们没有伤到一个人，全都噗噗噗地扎在了船两边的草把子上。那些稻草这时候就像是巨大的海绵，把敌人的箭全都给吸过来了。而且你看诸葛亮算的有多精，他看着船的一边插满了箭，船身都开始有点歪了，立马就下令，所有船掉头换另一边去接箭。这么一来，不仅收的箭翻了1倍，还顺便把船的平衡给找回来了。你说绝不绝？天快亮的时候，雾也快散了，船队满载而归。船上的士兵还一起开玩笑，冲就对岸大喊：“谢谢丞相送箭了！”然后就大摇大摆地回去了。等船靠岸，周瑜派来点数的人都看傻了。一清点，好家伙，每条船上都有5、6千只，加起来远远超过了10万只。这任务不仅完成了，还超额了不知道多少。所以啊，咱们来复盘一下这个计谋到底牛在哪儿。首先是对人心的洞察，他把周瑜的嫉妒和曹操的小心都算得死死的。其次是利用天时地利，他对天气的精准预测简直神了。再加上这高超的心理战和资源整合能力，他压根儿就没想过要自己造箭，他的整个思路就是怎么让敌人把箭送给他。这个几百年前的故事放到今天来看，其实特别有启发。你看，我们碰到难题的时候，第一反应总是想着怎么去创造一个解决方案，但曹船借箭告诉我们，有时候借用比创造更聪明。所以大家也不妨想一想，在咱们现在的工作和生活里，有没有什么难题是可以用这种借的思路来解决的呢？这个问题啊，留给大家慢慢思考。